今天上午10点，由哈尔滨德嘉文化旅游开发有限公司和韩建民中俄油画收藏馆共同承办“心灵的追溯”中欧油画精品交流展在省政协展览馆开幕。本次画展共展出来自俄罗斯、阿塞拜疆和中国的5位画家的150幅作品。作品既有描绘地域特色的现实创作，也有反映历史厚重的民族神话描绘。展期一个月，免费向市民开放。